欢迎光临。欢迎下次光临。是我，你怎么在这里睡着了？还真是在哪都能睡啊，不过今天学校那么安静，也难怪。所以可以尽情欺负雷亚了。开玩笑的。那就不动了吧，要不要听歌？一直带着，想说或许用得上。想听什么？哎，你居然会听重摇滚？很奇怪。因为雷亚怎么看都不像是会喜欢重摇滚的人。原来是这个原因吗？好好好，给你听，虽然我觉得你还是会睡过去。
结果你还是睡着了。嗯，然后一眯就是三个小时。我送你回宿舍吧，记得要好好休息。谢谢，我找了好久的。我会好好珍惜的。嘿嘿，其实也没什么了，我是来道别的。嘿嘿，我这学期的课程早就修完了，所以已经在收拾了，明天就直接出发。雷雅，你也是，那下学期再见喽。嘿嘿，会的，不会太久的。放心吧。雷雅，过来做点心的。艾丽森娜孩子最近一直在我这儿啊。哇，雷雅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不管了，快来，快来帮我。嘿嘿，我在做巧克力了。不是不是，情人节就快到了，很多女生不懂得做巧克力，有时候就会买巧克力来送男生呢。我现在就打算做巧克力来卖，然后大赚一笔喽。快来帮我来了呀。欢迎光临，原来是雷雅，欢迎欢迎。老板娘，结账。好的，雷雅，请稍等一下。不好意思，最近店里人手不够，比较忙。对了，雷雅要不要来这里兼职？休息时间可以免费吃店里的小甜品哦。怎么了？真的？啊，谢谢，你一直帮我留意吧。能认识你真好。雷雅，你来啦，真不愧是我的好朋友。雷雅，嗯，在做巧克力。
给克里斯特的，还是李欧老师？哦，你们加油。欢迎光临。欢迎下次光临。啊，抱歉，我没听到。其实，我还是第一次来游乐场。嗯，家族的缘故。嗯，好。没事儿，我们出来了。没事儿。对了，雷亚，你看看后面有没有什么跟上来。那下次再来就好。嗯。谢谢，我找了好久的，我会好好珍惜的。没有啊。是比较多。啊，不用了，今天可是你的休息日啊，好好去玩吧。去吧。
这么能睡，也不担心自己会不会感冒。我是要报仇的，晚上过来帮我整理资料。难道你晚上有约会了？那晚上过来整理资料，我也会来的。你只要记得过来就可以了。别说话。洛库往这边跑的。洛库，洛库啊，我们来啦。哼，绕着学校跑了好几圈才甩开这群女生。先别说话，被抓到了我还得吃下他们所有人的巧克力。还没跑远，再等等。好了，这回是彻底结束了。这是一种灾难。怎么了？叹什么气？今天怎么过的？哦，没给喜欢的人做巧克力吗？我吃啊，我吃。
欢迎光临。欢迎下次光临。谢谢，我找了好久。没有啊。是比较多。啊，不用了。今天可是你的休息日啊，好好去玩吧。去吧。欢迎光临。欢迎下次光临。资料在这儿，麻烦你了。好吃吗？笔头。那，换下笔吧。你现在用的那支笔是克里斯特昨天落下的。谁知道他是不是也有咬笔头的习惯？还是用我的吧。晚上好，雷亚，有什么事吗？可以的，那天没有特别重要的事，去哪都可以。好的。欢迎光临。欢迎下次光临。谢谢，我找了好久的。我会好好珍惜的。
有粮，先到里欧那去看看吧。里欧老师，老师来了。李雅，这是怎么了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我在路上走着走着，突然听到身后不远处有动静，好奇回头就发现李雅倒在地上，她的手好凉，会不会有事啊？没事，她只是太累了。啊，这样啊，那就好。你知道她都在忙些什么吗？这已经不是第一次晕倒了，每次都是魔力精神力透支。不知道啊，我觉得他似乎有心事，但是却不愿意说出来，所以我也不好问。嗯，我知道了，今晚雷雅是醒不来的，我在这里看着他，你回去休息吧。好。你醒了。你知不知道你自己在做什么？有什么比自己的身体更重要？你知不知道你的身体已经受到了损耗？我不管，我不管你，你知道自己要昏迷多久吗？在魔力精神力双重枯竭的情况下，你依靠睡眠自我恢复至少需要三天，这还是情况轻微的时候。像你这样一而再再而三的晕倒，我不管你，你可以直接昏死，你以为自己有多厉害？没错，我是不清楚，但是你为什么不可以说出来？心里的事情堆积多了也会病的，你就不能说出来告诉艾丽森，告诉我，或者洛库，还有克里斯特。朋友是做什么的？朋友不是摆设，也不是只和你分享快乐，朋友是和你同甘共苦。你有心事，有烦恼，可以听你倾诉，你遇到困难，和你共同面对。真正的朋友是不离不弃，永远不会背叛你的。我和你说这些，是因为你对我很重要，也希望你能信任我。你有事情可以告诉我，我保证替你保守秘密，并且尽我所能帮助你。不想说是吗？好了，我不是想听你和我说对不起的。雷亚，你真的信任我吗？你真的信任我就不会选择不告诉我，不是吗？不用解释了，我很失望，雷亚。随你便吧，我不会再管了，你该去上课了。身体不好就好好休息，我这儿自己也可以搞定。昨天不是又晕倒了吗？最近到底在搞什么？又精神力透支了？不愿意告诉我也没关系，但是自己好好注意身体，不要总是突破自己的极限。最近这几天好好休息，不用来我这儿了。你现在的任务就是休息，不要让我担心了。听说你昨晚晕倒了，过来我这边坐着，让我看看
你这是使用探测器弄的？雷亚，你记住，查清血族藏匿地点这件事虽然重要，但是你的身体更重要。大哥他也不希望你因为这件事伤害自己，你明白吗？这几天你都不要使用探测器，好好休息一下，记住了。你这么拼命可有什么发现？哎，狡猾的血族，别在意，这个不怪你。别急，只要他的星境就还会有出来的时候，下次小心跟着就好。好了，不早了，赶紧回去吧。再见，路上小心。是魔法屋的免费占卜时刻啊。也不是啦，这个可不是想问什么就问什么的，到时候你就知道了，我们走吧。欢迎光临少女们。你们是来占卜的吗？是的。那么请先去那边抽取问题吧。好的，雷亚，我们走吧。雷亚，我选好了，我先去喽。好了，请下位客人进来吧。嘿嘿，雷亚，快去吧。我很好啦，你快去吧。请告诉我你抽取到的编号。那么请在心中想象一下，你现在已经离开这里了，然后在路上误入一个奇妙的环境。在那里青草香香的，阳光暖暖的，你舒服地躺在草地上，闭眼，耳畔是小鸟的叽喳声，清澈的小溪潺潺而过的声音，还有一阵清脆的风铃声。你循着风铃声的源头走去，发现那里站着一个人，他让你觉得很熟悉，他会是谁呢？好了，醒来吧。那么想清楚了吗？那一刻让你想起的是谁呢？不用告诉我，你自己心中有答案就好。这个人就是你心中的那个人，是你喜欢的人哦。对，不用客气。我们回去吧。哎，雷亚，你不对劲哦，刚刚问到什么了？你觉得我会信吗？骗人。难道是这是秘密？
雷雅，你这个月的考核及格了，下个月继续努力哦。是啊，挺好的。话说回来，我们刚吃饱，就要在这里躺着吗？会胖的。会肥的。会重的，不了，这样很舒服。我是为你好，因为我体质不会变。对了，这里的风声很轻，很像乐器在伴奏。诶，雷雅居然会跟我想的一样。嗯，就不知道怎么，第一感觉就是钢琴了。不知是不是去琴房次数多了点的缘故。有啊，下次弹给你听，会让你觉得轻松的，脑袋会变得好使。就是字面上的意思。会让你觉得轻松。是啊，都到这个时间了，去吃点什么吧。一说到吃，还真的就跟换个人似的。走吧。谢谢，我找了好久的，我会好好珍惜的。光明系魔法是与木系有相辅相成的关系的，如果我们辅助木系魔法，效果就会比其他魔法好一些。就像这样，我们看这里。
请大家牢记，今天的课就上到这里，下课吧。你来了，这边的资料就麻烦你了。这段时间辛苦你了。只是觉得你当助手这段时间帮了我挺多忙的。嗯，也挺解闷的。养殖在办公室里挺不错。没什么。欢迎光临。欢迎下次光临。欢迎光临。欢迎下次光临。是我，你怎么在这里睡着了？还真是在哪都能睡啊，不过今天学校那么安静，也难怪。所以可以尽情欺负雷亚了。开玩笑的。那就不动了吧，要不要听歌？一直带着，想说或许用得上。想听什么？哎？你居然会听重摇滚？
很奇怪。因为雷雅怎么看都不像是会喜欢重摇滚的人。原来是这个原因吗？好好好，给你听，虽然我觉得你还是会睡过去。结果你还是睡着了。然后一眯就是三个小时。我送你回宿舍吧，记得要好好休息。谢谢，我找了好久的，我会好好珍惜的。好。我有没有跟你说过魂曲的制作者？其实她是我的姐姐，她叫伊芙，是我同父异母的姐姐，再过几天就到她的忌日了。我父亲与我母亲属于政治联姻，他在外有一位真正喜欢的女人海伦娜，在娶我母亲之前他就已经与海伦娜生下了伊芙。后来海伦娜去世了，父亲便将伊芙接回了家里，但私生女毕竟不是一件光彩的事情，伊芙被视为我们家族的耻辱，他们也不准我喊她姐姐，只说伊芙是父亲看她可怜接回来的孤女。她一直体弱多病，15岁那年就因病去世了。她在我们家族成长已经让族人颇为不满了，所以她去世后族人们坚决不同意她葬在家族里墓中。最后我父亲将他埋葬在了帕特拉城的公墓里。是的，姐姐在家里一直受冷遇和歧视，但是她却给了我所有人都给不了的温暖。
我母亲也并不爱我父亲，他在我很小的时候就和情人私奔了，而父亲忙于家族事务，几乎没时间管我，照看我的保姆、老师、管家，为了将嫡长子的我教育好，对我都十分严厉。从我懂事起，就只有姐姐会对我露出笑颜，会关心我，给我讲故事，陪我玩耍，哄我睡觉。十五日那天是伊芙的忌日，你要不要和我一起去看看他？雷亚，谢谢你，有心了。姐姐，我来看你了。旁边是我的朋友，雷亚·艾菲利斯。姐姐，你又不是故意的，而且也已经把墓碑擦干净了，不是吗？不用自责的。